的3号选手带来精彩的表演，请评委睁眼。3号选手可以开始表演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哦。这什么？我好看吗？我不想摸你，我。不是，你选择一个摸，你俩太不是，你选一个摸行不行？我好看吗？选一个，你摸他还是摸我？哎呀，完了，你摸那个挖头了！救命！救命！我看完你，我想再给嘉尔贴一个。什么玩意儿？我什么呀？这是，我就知道会是这样。是这样的，不是，本来他一个人还挺好，你戴上大头套来了之后，就瞬间显得有点满。我这不走了吗？你走吧，你妹儿啊，可以先给你一个啊，哎放在这个鼻孔这儿，哎，好嘞。你在过来的一瞬间，我的世界确实有点恐怖。你不是喜欢这毛？你起来吧，你起来吧。好，最后还有彬彬，彬彬哥，哎，我来了，准备好了。金雪琴到这里来了，哪里？可以。哪儿呢？这有来，我们来观赏最后一个表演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快点配合呀！快点呀！什么玩意儿？好会呀！哎，你要给我吐出去，真的。今天你们组一个好都没有。你停！继续！犯规了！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的主人。为什么？加油，哥！加油！你让我说完。从今天开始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就就是你的主你的主人，人，凡事都要听我的。听明白了吗？完事儿了。完事儿了。